我不撒娇，现在就只能说到老炮。我从小不撒娇。你知道这个其实很尴尬的。很尴尬。那这样子。不是我，不是我。那这样子。不是我，不是我。我不撒娇，我从小不撒娇。我就看阿根廷啊。哦，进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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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肯定是进了，肯定是进了，谁进了？你们看一下啊！你不让我先看一眼，没戏。我不撒娇。你拍大夜戏的时候，用的是不是会特别想念小伙伴？尤其想谁？大家都想，我就想他们回来陪我。他们也不用拍，就坐在那就。啊，好难。那我先看看头发。我不撒娇，我从小不撒娇。送房的各位摄影哥哥们，回去的时候帮我修一下，好吗？好吗？谢谢。哥哥，我很累了。